相应光大师说过一个故事，他说呢，他就有看到古大德啊，为了劝人家念佛，就送人家钱，就让人家念一声佛号，就给一分钱。印光大师当时看到啊，就模仿他。啊，有一次呢，看到乞丐啊，就跟他说，只要你念啊南无阿弥陀佛，我就给你一分钱；如果你肯念十句啊，我就给你十分钱。各位好不好赚？哇，这太好赚了！那我们这样子念佛啊，那不好几十块啊都入袋了。但是呢，那位乞丐就是看住印光大师。啊，嘴巴就是不肯念。印光大师就在说了，你尽量念，你看我的这个袋子的钱啊，很多钱的，你念多少我就给你多少。哇，念多少得多少啊。但是那位乞丐还是不肯念，最后呢竟然哭了。啊，宁可哭宁可不要钱，就是不肯念佛。所以各位啊，我们这个嘴巴要念出南无阿弥陀佛容易吗？跟你说是不容易的。他没有那个福报善根福德因缘，根本就是念不出来。你不相信的话，我们试试看呢。我们马来西亚这东南亚国家很多种族的，你叫那些外族啊，什么马来人来念佛可以吗？我们看呢，他就是念不出来啊。你看我们旁边呢，马来人就很多啊，你只愿找一个他们都念不出来的。所以我们今天呢，能够念佛的人，一辈子天天能够念佛的人呢，那是很不可思议的。我们讲啊，通常啊，只有精神有问题的人哈，才会整天呢重复呢同样一句话的，是不是？但是各位啊，我们是精神有问题的人吗？啊，不是嘛，我们都是正常的人啊。各位平常啊还在上班工作的，有些可能还是专业的知识分子，像我以前还读过医学系法律系的，但是我们每天还是在念佛。所以佛说，在所有佛法当中，能够念出南无阿弥陀佛啊，是难中之难啊，无过此难的，就是最难能可贵啊，就是每天能够念出这句南无阿弥陀佛。信别的佛法或许还简单，但是每天念佛的人是最难得的。是啊，一个正常的人竟然可以啊，每天啊都念这句南无阿弥陀佛，念了一辈子，念了几十年都还在念。我从小时候十多岁啊就念到现在还在念，各位可能啊从年轻念到老也还在念。普通的流行歌曲啊，我们可能唱几遍啊就腻了，但是一句六字南无阿弥陀佛，我们竟然念了一辈子。所以可以说，我们只要是每天能够念佛的人，都是善根福德因缘具足的人，就已经不再看那什么闪乱不闪乱了。一个人啊就算念佛的时候啊有妄想，那也是很厉害的。是啊，各位，一般世间人啊头脑打妄想的时候啊是没有念佛的，但是念佛的人啊就算头脑打妄想啊，嘴巴还是不停的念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的。哇，这个真的是够厉害的。你看佛说的难中之难啊，无过此难，这太难得了。乱打妄想的凡夫还可以念佛，我们看多难得多厉害啊。所以念佛啊没有分什么念好念不好的，只要你是念出佛号都好，连一个石头写上南无阿弥陀佛立在那里呢都管用，更不用说呢是我们人了。像我师父的家乡就有发生过这样子的事情啊。师父的家乡呢是在中国的厦门，就是呢很靠近啊这个海边，所以常常啊就是有人啊在呢海边呢溺死，一年呢都好几次。所以乡下的人啊都不知道呢怎么办，降下去呢也不是办法。那当地呢当时就有人建议，就如果可以啊就立一个南无阿弥陀佛石头啊在乡下呢就试试看。结果还真的，他们真的在乡村的路口啊立了南无阿弥陀佛的大石头，那从此就没有小孩啊在溺死在海里面了。所以为什么常常发生很多意外车祸的地方有石头的佛号，就是这样。各位我们看看，连只是立一个啊南无阿弥陀佛的石头啊都有消灾免难的功德，结果现在竟然有人说呢念了南无阿弥陀佛念出声音了还会不灵的。一个人啊再怎么样的有口无心也好，他毕竟也是念出佛号来了，所以怎么可能没有效呢？石头啊连口连声音都没有他都管用。结果现在有人说我们人念出来了还不管用，那你这个不知连石头都不如了吗？我们讲阿弥陀佛的感应啊，不是要我们去看去感觉的。我们看你刚才喝醉酒的人念佛，还有这个石头都没有人看到呢有什么呢感应的，但是就念佛就是有效。所以念佛啊不是看你怎么念的，只要你是六字南无阿弥陀，保证啊通通都管用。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。
仰靠阿弥陀佛愿力，人人念佛，人人往生，人人成佛。善导大师所开创的净土宗，是中国佛教八大宗派中影响最为广大、持久、深远的宗派，至今已如海纳百川，成为各宗共同的归宿。